是不是有什么生理毛病？竹子，你听我说，你就趁这次陪奶妈吃饭的机会，你给龙帮主夹个菜，意思意思。这按话本上讲啊，男女一旦共同经历了生死，那就应该说：哦，龙帮主，你为在下抢救了衣物，在下以身相许。我们的买卖还没做到南蛮，明天我让刘掌柜替你准备一下。不是，主子，我这不是帮你想主意吗？你既然不愿意登门道谢，那你夹个菜意思意思总行吗？对不对？加油！走吧。哎，别动别动，我来洗。谢谢嬷嬷。嘘，再洗衣服。走吧，走吧。少爷的确待人苛刻，但本心不坏。龙姑娘你善良大度，不要和她计较。我计较？不是，奶妈帮忙说情，正好顺水推舟。哎呀，这么大岁数的人，什么没见过呀？清流在外面呀，你看看把你们这些小姑娘迷得七荤八素。她可是我从小带大的。你笑什么呀？要不是您这么一说呀，我都忘了这个冷脸怪其实也是个凡人，天天跟自己是个神仙似的。她从小聪明过人，无论是在生意上，还是在编织上，都是公认的奇才，所以她性格难免孤傲，这可能也是遗传了她的亲爹娘吧。这种遗弃自己孩子的父母啊，没有也罢。我反而觉得嬷嬷您才可亲可爱，这点啊，我还真的挺羡慕李清流的。对了，嬷嬷，我想问你个问题，我保证不告诉别人。你说。据我行走江湖多年的敏锐判断和观察，李清流是不是不喜欢女人啊？对吧？我就说嘛，他每次见了我，什么难听捡什么说，往死里损。我们出来混的也要给3分情面，好歹我也是个姑娘嘛。所以我猜啊，他是不是有什么生理毛病？不会不会，说你变态就对了，这正好是他内心的真实想法，你再了解一下，再了解一下。不过他打小就有一个毛病。什么毛病？他一跟女孩子太靠近吧，轻则就会喷嚏啊、出汗，再则就会头晕啊、无力，重则会晕厥。这个我也发现了。那什么是轻，什么是重啊？这还用我一个老妈子告诉你啊？那不就是嘴对嘴啊，肌肤之亲什么的吗？你可别跟别人说啊，听见没有？放心吧，嬷嬷。哎，嬷嬷，您真是善解人意，又漂亮。你可别逗我了啊！我这张老脸还漂亮呢。哎，我说真的，我从来不说假话。哎呀，漂亮漂亮！马屁都拍到奶妈身上了。我过去看看，怎么洗衣服洗这么久？龙姑娘才是正直芳华呢。你瞧瞧你这细细的小腰啊，肤若凝脂。哎，哟，你这胸口还长了一颗红痣呢。我自己都没留意。我们老家有个说法，这个地方长红痣啊，将来有人疼。奶妈好像在帮他洗澡。走，等一下，依我看，我觉得咱们既来之则安之，就在这等得了。可是我从小就是孤儿，要不是师傅收留，我就先苦后甜嘛，好日子往往都在后面呢。没准啊，将来你的夫君疼你。好。哎，你们什么时候来的？奶妈，主子说好
好几日都没来跟您吃饭了，说今天无论如何都要抽空来跟您吃饭，所以特地安排厨子给您做了几道您爱吃的菜。嬷嬷，哎，来了来了，我的衣服放哪儿了？怎么了？伤风了？啊，没事，可能是这2天没有休息好。哦，那你坐啊，我马上就来啊。好，快坐快坐，来了。哎，啊，坐啊。